走，相对，哎，对了，你看，对，再走，不对，你刚才是变成这样，手朝上了，好，走，往这边，哎，对，往这边这样子，对，哎，相对，对，好，往下，哎，对了，很轻耶。很轻嘛哈，很好，很好，所以有一个东西啊，来，我们看谁示范，谁示范？你来示范，来，你们看哈，当有一个这个东西，我们推太极啊，你有一个这个东西的时候啊，这很轻了，保利龙的，它变成一个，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一个规范，是一个限制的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一定要扶到它，而且你要相对啊，你要让它转啊，这是一种限制。好，当这个限制产生了以后，你来做，你像刚刚那样做，好，你面对，你来这样抱的，好，走。你看它这边是不是要收了？它自然这个地方会收起来，往上，对，很好，再走，对，平，很好。你看这边，它自然要这个样子。我们要练的就是这个。推太极有一个部分，身体的部分要练的就是这个，是不是？因为有球在嘛，你不能这样做嘛，这样做就推出去了嘛。所以它有这个东西在你前面限制你，经过身体的时候，你的身体自然会收。在这边的时候，你自然会这样子，因为有一个球在嘛，你就不会跑到这个地方来了，你不会手变成这个样子，听不懂？这就是用工具、用器械的一个原因，给我们限制，是吧？人的能力、人的潜能，只有在限制中才可以训练出来，没有限制训练不出来能力，这样不懂？好，谢谢你去还他。所以自由状态啊，训练不出来能力的。自由状态训练不出来能力。所以现在的人现在是废物多，为什么？太自由了，太自由了。因为你太自由啊，你任何方面啊，你只要用到你的本能里面的大概50%-60%，你就可以过了。没有任何的压力，没有任何的环境逼你要用到你的70%-80%，甚至90%，没有，你没有那个，因为人不会对自己，人对自己都很好的嘛，是不是？我用到我50%的能力，我可以过得很好，我就行了啊，我不需要把我自己逼到我非要用到80%-90%啊，所以潜力没有办法出来，人就变得平庸，是吧？所有的能力，人的能力发挥都是在重大压力下，面。所以练武术，我说练跟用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练是在限制下练的，练的所有动作都是在限制下，所以规矩很多。老师说你一定要这样子，一定要那样子，你这个不可以动，那个不可以动。为什么？它是限制，因为这里限制了，你才要去用到那个没有被限制的地方，把它用到极限。如果你身体你在动的时候哪边都可以动，你任何地方都只用到什么30%，是不是？跟我们做这个一样嘛？你要有限制了，你就我该做到这边，该做到那边。没有限制，你就很多人做就是这样，很多人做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这样子。他没有限制嘛，没有限制你看他的关节的活动，就是在那个小范围内动，他不需要做到这个程度，他不需要做到这个程度。
用的时候不是了，用的时候把限制通通抛开，用的时候就没有限制了。当没有限制的时候，你那个被逼出来的潜能，它就发挥出来了。所以练跟用绝对不一样，要把它分得很清楚啊。所以你们也可以那个跟应该跟一个篮球差不多大吧？啊？对，跟篮球。跟篮球的大小嘛。所以你们也可以用篮球。那篮球比较重，篮球比较重，它的缺点是什么？因为它比较重，你会潜意识的要去用力量拿住它。那这个轻，它又是保丽龙的，所以你的潜意识里面你不会用力量去拿它，但你也不能太松让它掉，所以你会有一个刚好的一个松紧度贴住它。所以你们如果用篮球的话，用篮球也要注意，你只要轻贴就好。现在不晓得还有没有人会，我小时候有人他会用纸叠啊，用纸叠出来，然后气一吹，留一口气一吹，变成一个球。你们有经验吗？有，用那个东西最好。用那个东西，你一用点力，它就扁了。就是用类似的东西啦。你用个气球也可以。反正你们自己去想办法，用一根棍子，用一个折叠伞，也可以。但是折叠伞你还是会歪，像刚刚这个刚刚这个就比较好，你容易保持到这个正位。好，来，我们再试试看。走，提。看到那个球哈。慢慢配合着做一点起落，腿上面做一点起落，往上走就跟随着慢慢站起来。好，我们来做几个上下的，到这边，走。这时候两个掌都是横的，两个掌都是横的，走。前面变往下，好，后手翻，再变横的，后手翻，前手变往下，再翻。再横的，再翻。这个时候翻要贴近身体从胃这个地方所以你的胃要朝里收，属膝这边提起来。
好，回来到这边来走。好，往上稍微高一点，到你的头。好，到这边要走，手要尽量延伸伸开，提高。好，低一点。身体跟着动。好，到这边我们来做一个上下的。所以你要上，你这个还要往上走嘛，是不是？所以身体起来，翻，再来一个，回来。好，两手分出主跟从。什么叫做主从？就是当我这样走的时候啊，你看我这边，我如果把我的右手当做主的话，所以我的身体就往这边走，把它往这边推了过来。然后我现在左手为主，就把球往这边转了。右为主，拉开。左为主。好，熟悉的同学把它做大，球做大，你的身体的开合要大，尽量差远差大，两手距离差大，翻起来，脑后。好，上下我们换边。好，开走。
好，回来收。好，可以把基本的、把前面的这个先练熟。啊，前面的这个是有起落的，这个球从这边开始，你看往上升，往上升，这是一个球，然后往下降。所以你一开始可以跟着它身体跟着它做升降，升降它高的时候，你要做这个时候，你看你这边就必须要什么延伸，这边也是要延伸，你才有那个球的直径才会出来。你不能照习这样做，这样做就变短了。所以它变不同的位置的时候呢，就是强迫我们去做一些平常不容易做到的伸展。你看我这样的时候，我的左边的肩到背到腰都必须要什么？必须要做到很大的伸展啊！当我下来的时候，这边我要做到。当我做到侧边的时候，你看，当我做到侧边的时候，我这个手要做出这个圆，我这个左边的肋骨，左边的肋骨跟肩膀，你看我必须要要做到这个啊。同样的，我做到右边，你看，才能保持到那个球。当我变大的时候，当我变到这么大的时候，你看，我必须强迫我的身体什么？你看，走到这个地方，我的身体从后面要这样拔起来，一直拔到脚去，拔起来延伸。你这边收，这边延伸，这边收，球才够大。啊，所以这些东西啊。它这些东西都是要求什么？都是在强迫你的身体，强迫你的身体去在一个不同的角度啊，去打开、延伸、打开、延伸。所以你的全身是处在一个什么状态？你看，虽然你在推球哦，那你的身体，当你跟着走的时候，你的身体是什么？你身体在做一个螺旋的开合。看。你在做这些螺旋的，当我在做到这个地方，我做到身后的时候，更是一样，它的拧转度，它的开合度，啊，开合度就更大。走到这边来，听不懂啊？所以你的每一个，不管大跟小，我做到小。看起来是这个，在做，其实是什么？是这个，是你的身体在做，在做这些左右开和吞吐，在做这个，所以要让身体动，要让身体里面动，晓得吗？不要身体没有动，光是手在做，外是来导内的。外动是来改变，我讲过吗？改变里面的空间，改变里面的空间的，所以自己回去练的时候要注意这个，贴身体要尽量贴，
出去，尽量出，尽量开，啊，你的身体才会有开合。